我叫阿志，是一名18禁演员。今天我的愿望是跟国际大明星同框演出。想实现愿望，你知道规矩的了。不行！虽然受了点皮肉之苦，但是我的愿望终于实现，可以跟国际大影星 Kelly 同框演出。好，演员准备好 ，Action！ 我们是不可能在一起的。为什么？卡！好，导演，我的台词还没念完哦。Kenny 的戏拍完了，接下来的戏你跟替身对，上替身。导演，怎么会是你？怎么，导演不能当替身啊？来吧 ，Action！ 我真的很喜欢你，我们在一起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啊，这，你管替身念什么？你念好你自己的台词就行了。为什么我们不能在一起？因为 A B C D E F G。不，我怎么会是你的哥哥？东南西北中，自摸13幺。不，你别走，我想跟你在一起。咔，收工。拍得这么马虎，到底出来的成果会是怎么样的呢？喜欢我们的视频就搜索关注妖都学长。